幽门螺旋杆菌阳性。如闻医生特邀专家赵梅梅，陕西省中医医院脾胃科副主任医师。幽门螺旋杆菌阳性呢，在我国呢比较普遍，大约呢有40%-70%的患者呢都有这个幽门螺旋杆菌的感染。首先说呢，幽门螺旋杆菌呢是寄存在我们胃里边的一个比较耐强酸的一个细菌，这呢很多见，所以大家呢首先不要太担心。当它的数值不高的时候呢，并不会对我们的这个胃呢造成严重的伤害啊。有好多患者呢都是体检的时候发现的，平时呢并没有什么症状。对于这个幽门螺杆菌是否要清除，那我们也是在医学上也有一些这个推荐，还有这个强烈推荐、普通推荐的一些这个指南。对于这种有消化道的消化性的溃疡呀、胃癌的家族史呀、胃相关的这种MAT淋巴瘤的患者呢，都是比较强烈推荐的。但是呢，如果患者没有任何的症状啊，如果这个幽门螺杆菌虽然阳性，数值也不高，可以呢动态观察，不是说呢有阳性一定要去清除它啊，根据患者的病情呢来定一下这个治疗的方案。切记呢不能自行买药，因为这个细菌呢它有比较专业的这个四联啊抗这个幽门螺杆菌的治疗，不能自己随便吃药啊，容易产生耐药性。